比如说，你不只是尿床，而且你尿尿会痛或者你小便的力量变得很微弱。以前去上厕所，咻30秒就出来，现在那边咻滴滴答答滴滴答答，那个搞个1、2分钟才出来，为什么？就是老了啦。对，没那么快。老人家的症状发生在小孩身上，这个就不对了啊！白天也会尿裤子，这不对了。而且这个有些人是这个儿童期的糖尿病或尿崩，一直喝水，一直又渴，尿又多啊，还有这个新发生的那样的事件。所以像 Carol 妈那个，我们通常会去做一些检查。如果你真的已经好长一段时间，1、2年都没有，那像心理因素也是一个因素啊，我们就找出它背后的原因，然后再解决它。最后一个就是超过这个12岁或6岁以上的小孩，经过了我们一些尿床的处理，医生也跟你卫教之后，你觉得还是没有改善，也是找医生聊一聊，不代表你的孩子有病，只是聊一聊说到底关键点在哪里，是不是哪一个地方我们可以做一点改善。那像饮食是不是也容易让孩子睡不好？对，其实睡不好的孩子经常有同样的状况，就是他们可能是挑食或偏食。好，那挑食跟偏食主要就是说跟我们的整个脑部的一些荷尔蒙的分泌是有一些相关性的哈。我们的睡眠品质好不好，跟褪黑激素有非常密切的关系。那褪黑激素的前身叫做血清素。好，那白天我们大脑要分泌血清素的时候，它需要非常多不同的营养素。可是如果今天孩子他偏食或挑食，好，他某些食物他可能不经常吃，那某些营养素它缺乏的状况下，就有可能让这个褪黑激素的一个分泌量是减少的，就会影响到他的一个睡眠品质。所以就是饮食要均衡。对，饮食均衡还是为上策。其实我觉得在现在我们写的案例里面，台湾的小朋友最常见的那种真正睡不好的原因，还真的是呼吸道的阻塞这个系统。真的要注意，因为我之前遇到一个议员，他说他的小孩啊，就是从小很小就开始觉得他睡觉会打呼，然后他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明明爸爸妈妈功课都不错，但他小朋友从小功课就没有那么理想？可是你知道他最大的问题是他上学之后啊，他的呼吸道阻塞是严重的，他连趴在桌上午睡的时候啊，他都会打呼，而且他打呼到很大声到，因为他们那个学校可能也稍微私立学校，大家都很娇贵，都觉得他太吵了，没有办法睡觉。因为那么小的小孩子不能忍受有一个同学中午午睡的时候打呼很大声，所以他严重到必须到午休时间，他不跟大家一起午睡，妈妈请老师帮他安排另外一个办公室让他睡觉，因为怕吵到别人。所以他不只影响到他整个学习、他的睡眠，然后包括他跟同学的关系，因为大家都觉得他好奇怪哦。就后来这个妈妈。以前本来想说打呼就是这种事，就他像他爸，后来终于受不了，带他去给医生看，医生才说其实问题真的很简单，医生就发现他是那种腺样体很大，完全整个堵住，就他有一个腺体很肿大堵在他的呼吸道，结果那个一整个手术掉。他都不习惯，想说这小孩子怎么开始这么安静？然后他睡得很好之后，他就说他整个不知道是因为人际关系也进步或干嘛，他整个功课进步的就非常的快。所以他说从以前一开始就觉得他只是像他爸。原来他就是一直困扰这个问题，然后你以为他有睡着，其实他都睡得很差。然后进步了之后就说，果然是像我的。对，没错。因为妈妈是当议员就说啊，我的孩子会找我。但这个还好，这是看医生啊，对不对？以前就是女儿这样半夜起来乱哭乱骂，就是生气的时候，我妈妈都会叫我带她去收惊，去公庙，对，去收惊回来，然后就给她洗什么艾草水啊，喝一点符水之类的。符水，对，效果怎么样？哦，当天晚上，你这个感觉你想要跟进哦，因为有时候这种方法比较简单。哇，你女儿很好啊。对啊，可是我是觉得可能一开始当天会好睡一点点，可是隔天又开始啦。对啊，所以我觉得好像没有什么帮助，没什么用，没帮助就算了，怕会有什么问题哦。对呀，其实真的很多人会寻求这个，因为尤其像你刚才讲，他是固定的时间哭闹那种，家长都会觉得这到底发生什么事？因为之前呢，就有个人他的女儿就是这种他。一到了定点的时间就哭，而且是嚎啕大哭，哭到根本没办法睡。然后妈妈每天那个时间就要起来顾那个女儿，想说你到底在哭什么？那不知道就到处去求神拜佛，你知道？所以我常觉得这种事情，最后小孩子可能他等他的脑部发育成熟之后，他就不再哭。但是妈妈这段时间才是真正的受害者，因为他去到处求神问佛，除了一开始就简单的收金啊，到后来还说叫他半夜要折什么花还是什么，然后去他们的桥头这边烧，还要边念什么。你能想象吗？再盖一下，他有没有觉得几个知识分子25万办整堂的法会？真的假的？他明明就是个知识分子哦，对，就整个法会，然后
贡品啊、神明啊，弄一堆，太离谱了吧？就像一般我们在处理那种很重大事件的法会那样。有用吗？这样弄完没有，后来就看医生好了。35万要给医生的话，给他们150块挂号费，健保哎。他就说他那时候真的去跪在路边这边烧纸钱，可他的心里想，如果我跪在这边烧纸钱，我女儿会好也就好了。就后来老实说，他说后来没烧，然后他没办法，长大过一阵子，稍微大一点就好了。可是我觉得这个第一个是花钱被骗，妈妈心情什么都很差。可是另外一个要注意，有时候他其实可能有合并有其他状况。因为像我之前在帮那个多发性硬化症的病友，他们写他们的故事的时候啊，像有个小女孩就是这样，她其实晚上除了会有一些睡不安稳，其实她合并有一些像癫痫，她有时候白天可能也有，只是家长没注意。可是那个时候阿嬷一直以为说，因为她第一次出现那些症状是他们那一天祭神棒抛啊。就是那一天祭神棒抛很大声，所以阿嬷第一次观察到现在说，一整起抛下惊掉，所以她从头到尾就把她所有的症状都连接到她是惊掉，所以就到处去，然后等到稍微大一点，症状可能没有明显，就没有注意到。后来她是到小6的时候，她出现另外一个症状，才发现她是多发性硬化症，然后她脑里面有很多的小肿瘤，然后后来大一点去看，因为她肺也有问题，才发现肺里面也有肿瘤，肾脏里面有肿瘤，心脏里面也有肿瘤，对。对啊，那他就只好开始用药控制它。可是他只是一开始那些症状，就是因为他的脑里的肿瘤在作怪，只是阿嬷一直连接到说是抛蛙虾使得他有这些症状，没有早点发现，这个恐怖。好，不过如果说真的要帮助小孩睡得好一点，不要这么糟糕 ，Vicky。对啊，我想说是不是有没有可能就是床边故事啊，或者是唱歌啊，或者是对啊，按摩一下呀，这种会不会就是比较有帮助一点？其实之前有一些研究会发现呢，